大家好，我是美味小小刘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西红柿炒鸡蛋的做法，家常味，感受家的味道。先准备三个洗干净的西红柿，然后分别在西红柿上面划十字刀。后沥油盛入碗里备用。这个时候的鸡蛋呢是最嫩的，不要炒得太过了。锅里倒入切好的西红柿翻炒，加入盐，加入盐可以更快的炒出西红柿汁，然后再加入少许的番茄酱翻炒。加入小勺白糖，再加入刚才炒好的鸡蛋进去翻炒。最后撒点青蒜叶，炒匀，关火出锅。好啦，咱们这道简单又家常的西红柿炒鸡蛋就做好啦。特别的鲜嫩好吃，真正的家常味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视频下方添加关注、转发。咱们下期视频见。很饿呀，爸爸。很饿呀，宝宝。